青春献给小酒桌，醉生梦死就是喝。青春再喝酒你就别回来了。你看我跪的真诚不？谁让你跪下？我让你过来。啊，诺。起来。我不。我让你起来。你还没说平身呢。我让你。是不是找他呢？我自己来。成天到晚交点狐朋狗友，天天出去喝酒。说吧，今天又喝多少啊？哎。一瓶啊，哎，一箱啊，哎，到底喝多少啊？一直喝。老公啊，你晕不晕呢？我告诉你啊，喝酒之前哪有不晕的？有点晕啊。那啥，老公，钥匙没丢吗？你看，钥匙能丢吗？钥匙在兜呢，啊、钥匙。你看，媳妇替你保管啊。我媳妇多好啊。来啊，老公，难不难受啊？我现在胃有点难受，胃有点难受。那这么的，媳妇儿啊，陪你出去溜达溜达，醒醒酒，行不行？哎呀，你看，要说这我媳妇真好，来，天底下都难找这媳妇儿。我告诉你们，你们绝对摊不上，知道不？慢点啊，看点脚下啊，知道不？看点脚下啊！哎呦我的妈，贤妻良母，出去吧你！上哪？媳妇儿，把门开开，不开，开开，不开。小兔子乖乖把门开开，快点开开，我要进来。不开不开就不开。啊，那媳妇儿，那我给你朗诵首诗啊。啊，杨林鸡翅印长台，小扣柴扉就不开，炊事埋怨关不住啊。妈呀，一只红杏出将来。哎呀，媳妇儿，离我远点。你说字行不？看着呢，你给字儿听了，滚一边去。干啥呀，媳妇儿？我跟你闹玩呢吗？你那样，你越生气了。媳妇儿，我有点困了啊，咱俩回家睡觉去吧。来，睡什么睡，亲一个。亲什么亲？小宝贝儿啊，咱俩是一对儿，亲一个。哎呀。我的小宝贝儿啊，咱俩是一对儿，亲一个，哎哎，亲什么亲？躲、哎、呀！媳妇儿，跟你闹玩，你一点情调你都不懂，你都来媳妇儿，凑来媳妇儿，你坐着啊，我你这样啊，老公给你唱首歌，啊，缓解一下你尴尬的小手，行吗？这首歌我跟你我都唱老好，我跟你说啊，唱六七十年了。爱上你这样的女人，每天每夜为你伤神，哪怕有一天你会离开我，我会爱你到永远。真的？不可能的。有才，你臭不要脸的你！哎哎，媳妇儿，你把门给我开开。不开。不开，我砸门了啊！你爱砸不砸。你不开开门，我就在这敲。你不开开门，我就失去的小媳妇儿。媳妇儿，开门！喊啥呀你啊？我开了，媳妇儿。哎呀，媳妇儿，你看你别这样式的，行不行？哎呀，小老公给你买的礼物都忘给你拿出来了，你老生气。能给我买啥礼物？当当当当，啥呀？这玩意儿是啥不知道啊？这还能变呢？你看，妈呀，到海边了。你看，我媳妇笑了。哎，媳妇儿，哎呀，你说，这跟我在一起这些年了，吃了不少苦，受了不少罪，从来都没有过怨言。老公发誓，会让你成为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女人，
今天在我心里一直有嗓子，今天我当着你面说出来。别说了。哎，让我说吧。别说了。让我说吧。那你说吧。我够了。咋笑出来的呢？你让不让我进去？你就在外边睡吧，你。好啊，不让我进去，哎，那我就搁外边，我把衣服都脱他。哎，脱不脱？哎，把衣服都脱。哎呀，鞋都脱里了。看，呀，赶紧给我进来。呀，门开了，开着了。哎呀，你不嫌丢人，我还嫌跟你丢人呢，听明白没？你还嫌丢人？啊？我喝酒应酬不就是为了咱这个家吗？可是我每次喝酒回来你就给我关在外边，每次喝酒回来你就给我关在外边，你知不知道外边有多冷啊？瞅你这样你是不知道外边有多冷了。你跟我出来看看。你拽我。哎我的妈呀，你给我出来。来来来来来，不是你给我出来，来你看看，来来你看看外边有多冷，来你看看冷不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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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点冷。知道冷了。为啥你冷了我都知道心疼你呢？你为啥就不知道心疼我呢？让你瞅瞅，走，进屋。不是那个媳妇儿，那个钥匙我给你了，刚才。我放沙发上了。你把钥匙放沙发上干啥？那这咋整啊？跟我回我妈家吧，走。不是媳妇儿，就我这。我最后你还有件事行吗？之后你答应我，你就哎呀，就答应我件事吧，行不？说，到咱家要我跟咱妈喝点儿。